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爸，您歇会儿，我来串。李志明接过父亲满是老茧的手中的烧烤签子，蹲在炭火旁边。2024年10月的夜晚，马阳市老城区的夜市依旧热闹。李志明专注地翻转着肉串，额头渗出细密的汗珠。省城到老家600公里，他请了年假，专程回来照顾刚出院的父亲。哟，这不是咱们的高材生吗？一个戏谑的声音在头顶响起。堂堂名牌大学毕业，现在沦落到烤串了。李志明缓缓抬头，面前站着的正是工商局长赵建国，他初恋苏雅的丈夫。旁边还跟着几个衣着光鲜的男女。3个月后的某一天，整个马阳市都将为这一幕感到震惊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李志明放下手中的肉串，站起身来。15年没见，赵建国发福了不少，啤酒肚挺得老高，脸上的横肉让他看起来更加刻薄。赵局长，李志明平静地打了个招呼。哎呀，还知道我是局长啊？赵建国夸张地笑着，转头对身边的人说，这位可是我们苏雅的初恋，当年的高考状元，现在你们看看混成什么样了。旁边的人配合地笑起来，眼神里满是轻视。李志明没有辩解，他的确是在帮父亲守摊，但这只是暂时的。他在省城发展得很好，已经是某厅的处长，而且刚刚接到组织部的通知，3个月后将调任马阳市副市长。但这些他都没必要说。李老板，给我们来点烤串。赵建国大咧咧地坐下，看在老同学的份上，打个折呗。李志明点点头，转身开始烤串。建国，别为难人家了。一个温柔的声音响起。李志明的手微微一颤，是苏雅，她依然那么美，岁月似乎对她格外宽容。一身得体的职业装，手腕上的玉镯在灯光下莹润生辉。我哪有为难她？赵建国搂过苏雅的腰，故意在李志明面前秀恩爱。我这是照顾老同学的生意，是吧，志明？李志明专注地翻着烤串，没有回应。其实吧，志明，你当年就不该那么清高。赵建国点了根烟，吞云吐雾，非要去什么省城发展，看看现在，还不是回来烤串。要是当年留在马阳，说不定现在也混个科长当当。就是，旁边一个穿金戴银的女人接话，现在这社会，没关系，没背景，在哪儿都混不好。苏雅坐在那里，目光复杂地看着李志明，想说什么又住了口。对了，志明，赵建国突然说，你这摊位有证吗？我们工商局最近在整顿，无证经营可是要罚款的。李志明抬头看了他一眼，有证，都是齐全的，是吗？那得好好查查。赵建国意味深长地说，现在假证多，别一不小心就犯了事，威胁的意味很明显。这时，李志明的手机响了，他看了一眼，是省组织部张部长的电话。不好意思，我接个电话。他走到一边，小李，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张部长关切地问。一切顺利。李志明压低声音，那就好，记住，这3个月要低调，不要提前暴露身份。张部长叮嘱道，马阳的情况比较复杂，你要有心理准备。明白。挂了电话，李志明回到摊位前，赵建国还在那里高谈阔论。所以说啊，人要认清自己的位置，有些人就是不服输，非要往高处爬，结果呢，摔得更惨。他故意看着李志明说这话，意思再明显不过。李志明把烤好的串端上来，慢用，这就完了。赵建国挑剔地看着盘子，
就这么点，志明啊，做生意要大方点，别这么小家子气。够了，建国。苏雅终于忍不住开口。赵建国脸色一沉，怎么，心疼了？气氛突然变得尴尬。就在这时，一个苍老的声音响起：小明，你去休息会儿，我来。是李志明的父亲。刚做完手术的他显然还很虚弱，走路都有些颤巍。爸，您怎么出来了？李志明连忙扶住父亲。没事，在屋里待不住。老人慈祥地看着儿子，你从省城回来一趟不容易，去陪陪你妈，她做了你爱吃的菜。李志明为难地看了看摊位，去吧，这里有我。老人坚持道。赵建国这才意识到什么。省城？你在省城工作？李志明淡淡一笑，打工而已，混口饭吃。他没说实话，但也不算撒谎。在他看来，无论什么职位，都是为人民服务，都是打工。赵建国狐疑地看着他，但李志明朴素的衣着和做烧烤的熟练动作，让他打消了疑虑。打工好啊，他假惺惺地说，能养活自己就行，不像我们这些当官的，压力大，责任重。说完，他站起身，掏出钱包，抽出几张100元大钞，啪地拍在桌上。不用找了，就当接济老同学。那种施舍的姿态让人很不舒服。李志明看着桌上的钱，没有动。怎么，嫌少？赵建国挑眉。不用了，李志明平静地说，这顿我请。赵建国冷笑，你请？你一个月才赚多少钱？别打肿脸充胖子了。他转身就走，临走时还不忘讽刺，志明啊，有困难就说，看在老同学的份上，我会照顾你的，前提是你得识相点。一行人扬长而去，只有苏雅走在最后，回头看了李志明一眼，眼神复杂。老人叹了口气，这人真是。他看了看儿子，欲言又止。李志明扶着父亲坐下，爸，您别生气，为这种人不值得。老人压低声音，小明，你那个职务什么时候公布？再等等，爸。李志明轻声说，时机还不到。父亲点点头，懂事的不再多问。他知道儿子有自己的考虑。当晚，李志明躺在儿时的小床上，望着天花板出神。3个月后，他就要以副市长的身份回到这座城市。到时候，赵建国会是什么表情呢？他不是为了报复谁，而是真心想为这座城市做点事。这些年在省城工作，他见过太多官场的黑暗，而马杨氏的问题，从赵建国身上就能看出一二。仗势欺人，以权谋私，这样的干部怎么能真正为老百姓服务？他想起刚才赵建国威胁的话，心里有了决定。上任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整顿工商系统的作风，但现在他必须继续扮演这个落魄打工仔的角色，这是组织的要求，也是他了解真实情况的好机会。窗外夜市的喧嚣渐渐平息，这座他生长的城市正等待着一场变革，而变革的种子已经悄然种下。第二天一早，李志明去医院看望还在治疗的父亲。病房里，父亲正在输液，母亲在旁边削苹果。爸，感觉怎么样？李志明关切地问。好多了，老人慈祥地笑着。你工作忙，不用天天跑医院。没事，我请了年假。李志明说，正好陪陪您二老。母亲欲言又止，最后还是开口了。小明，昨晚那个赵局长。妈，没什么。李志明安慰道，就是个老同学，可他那态度。母亲皱眉，太欺负人了。李志明握住母亲的手，妈，别生气，等过段时间，一切都会好的。他没说的是，过段时间
他就会以另一种身份出现在赵建国面前。正说着，病房门被推开，进来一个熟悉的身影，是何勇，高中同学，现在是马阳市一家建筑公司的老板。志明，听说你回来了。何勇热情地握手。怎么不通知兄弟们？临时回来的。李志明笑着说，我爸住院了。何勇这才注意到病床上的老人，连忙问候。寒暄过后，何勇拉着李志明到走廊上，我说兄弟，你这些年在省城混得怎么样？何勇关切地问。李志明想了想，还行吧，普通工作。何勇叹气，昨晚的事我听说了，赵建国那家伙仗着当个局长，在马阳横行霸道，你别往心里去。你都听说了。李志明有些意外，这点事能瞒得住？何勇愤愤不平，他昨晚在夜市羞辱你的事，今早就传遍了，大家都说他过分。李志明苦笑，没什么，习惯了。习惯什么习惯？何勇拍着他的肩膀，你是我们的骄傲，当年的高考状元，他赵建国算什么东西？不就是靠着老丈人的关系才爬上去的吗？原来如此。李志明若有所思。对了，何勇神秘兮兮地说，我听到一个消息，省里要派个新的副市长来，专门管商贸这块，到时候赵建国就得夹着尾巴做人了。李志明心里一动，表面不动声色。是吗？什么时候的事？具体时间不清楚，但应该快了。何勇说，希望来个清官，好好整治一下马阳的风气。两人又聊了一会儿，何勇有事先走了。李志明回到病房，父亲已经睡着了。母亲小声说，小明，你何勇叔叔刚才来过，留下个信封。李志明打开一看，里面是一沓钱。他说是看望你爸的心意。母亲说，我推辞不掉。李志明心里暖暖的，虽然这些年没怎么联系，但同学的情谊还在。下午，他准时到烧烤摊帮忙。父亲身体不好，摊位不能关，一家人的开销都靠这个。虽然他在省城的收入不错，但父母一直很要强，不愿意多拿他的钱。小李，昨晚那个人是谁啊？临摊的王婶问，看着挺神气的。一个老同学。李志明简单回答，那态度可不像同学。王婶撇嘴，我在旁边听着都生气。正说着，几个穿制服的人走了过来。工商局例行检查，领头的掏出证件。李志明认识他，赵建国的心腹，科长陈勇。证件拿出来，陈勇公事公办的语气。李志明递上营业执照和卫生许可证。陈勇仔细看着，突然皱眉，这个卫生许可证有问题。什么问题？李志明问。日期不对。陈勇冷笑，而且章子也有问题。假的吧？李志明看了看，证件是真的，而且刚办没多久，这是真的，可以去查。他平静地说。查？陈勇不屑，我说假的就是假的。来人，收摊。几个手下立即上前。等等，李志明拦住他们。凭什么？凭什么？陈勇掏出手机，拨了个号码。赵局吗？城东夜市这边有个无证摊贩不配合检查。他得意地看着李志明。电话那头显然是赵建国在指示什么。明白了，赵局。陈勇挂了电话。李老板，赵局说了，要么交5000块罚款，要么收摊，你选吧。5000块对一个烧烤摊来说是巨款，周围的摊贩都围了上来，义愤填膺，太欺负人了，明明是真证件，这不是敲诈吗？陈勇冷眼扫过众人，都别多管闲事，否则连你们一起查。摊贩们敢怒不敢言。李志明深吸一口气，我要见你们局长。见局长。
陈勇大笑：“你以为你是谁？”就在这时，李志明的手机响了，是张部长。小李，你那边情况怎么样？李志明走到一边，张部长，有点小麻烦，需要我出面吗？不用，李志明说，正好了解一下基层的真实情况。好，有事随时联系。挂了电话，李志明回到摊位前，陈勇还在耀武扬威。怎么样？想好了吗？李志明掏出手机，打开录音功能。麻烦你再说一遍，要罚多少钱？陈勇一愣，随即冷笑：玩这套没用的，5000块，1分不能少。好，李志明收起手机，我交。他转身进屋，拿出一个信封，里面正好是何勇留下的钱，本来是给父亲看病的，现在却要交罚款。但李志明心里清楚，这不是钱的问题，而是要收集赵建国违法乱纪的证据。陈勇接过钱，得意地数了数，这还差不多，下次机灵点，别惹赵局不高兴。他带着人扬长而去。围观的摊贩们纷纷安慰李志明：太欺负人了，这钱就这么白给了，哎，胳膊拧不过大腿啊。李志明安抚大家：没事，破财消灾吧。但他心里已经记下了这笔账，不是为了那5000块钱，而是为了所有被欺压的小商贩。晚上收摊后，李志明打开手机，里面录下了陈勇敲诈的全过程。这只是开始，他要在这3个月里收集更多的证据，不仅是赵建国，整个工商系统的不正之风都要彻底整治。夜深了，李志明站在窗前，望着万家灯火。这座城市的夜晚看似平静，但暗流涌动。3个月，说长不长，说短不短，足够他看清很多东西，也足够他准备一场风暴。赵建国啊，赵建国，你的好日子不多了。1个星期后，李志明接到初中同学刘强的电话：志明，有空吗？咱们老同学想聚聚。李志明想了想，答应了。多接触一些人，能更了解这座城市的现状。聚会地点在市中心的金鼎酒楼，这是马阳市最高档的饭店之一。李志明到的时候，包厢里已经坐了7、8个人，都是初中同学。志明来了，大家热情的招呼。李志明刚坐下，门又开了，进来的是赵建国和苏雅，气氛瞬间尴尬起来。哟，志明也在啊！赵建国假装惊讶，真巧。但从他得意的眼神能看出，这个巧合是特意安排的。饭局开始，觥筹交错间，话题不可避免地转到了各自的现状。我现在在市医院当主任，我开了家贸易公司，我在教育局工作。轮到李志明时，他还没开口，赵建国就抢先说了：志明啊，在省城打工，兼职帮他爸卖烧烤，是不是啊？志明语气里的讽刺明显的让人不舒服。差不多吧，李志明不置可否。哎，赵建国叹了口气，当年你可是我们的骄傲，高考状元啊，谁能想到现在？哎，世事无常啊。其他人交换着眼神，都看出了赵建国的用意。刘强试图缓和气氛，行行出状元，志明这样挺好的，自由自在。自由是自由。赵建国端起酒杯，就是收入少了点，听说前几天还被罚了款，5000块，不少钱啊。他怎么知道的？李志明心里冷笑，肯定是陈勇汇报的。小意思，李志明淡淡地说。小意思，赵建国夸张地说。5000块对你这个烧烤摊来说，得卖多少串才能赚回来？苏雅拉了拉赵建国的袖子：建国，少喝点。赵建国甩开他的手：我又没喝多。志明，我这是关心你，要不这样，
你来我们局里当个临时工，工资不高，但至少稳定。这是赤裸裸的羞辱了。包厢里安静下来，大家都看着李志明。李志明端起酒杯，一饮而尽。谢谢赵局的好意，我觉得现在挺好，挺好。赵建国冷笑，一个月赚几千块钱，连媳妇都娶不起，这叫挺好？建国，苏雅终于忍不住了。赵建国脸色一沉，怎么，心疼了？当年要不是他非要去省城，你们早就结婚了吧？场面更加尴尬。就在这时，包厢门被推开，一个中年男人走了进来。不好意思，来晚了，是马阳市常务副市长徐建华。赵建国立即站起来，徐市长，您怎么来了？徐建华笑着说，听说老同学聚会，就过来看看。他的目光在众人脸上扫过，最后停在李志明身上，眼中闪过一丝异样。作为常务副市长，他当然知道李志明的真实身份，但李志明微微摇头，示意他不要说破。徐建华会意坐了下来，大家继续，别因为我破坏了气氛。但气氛已经变了，有了副市长在场，赵建国收敛了许多，但还是时不时地炫耀自己的权利。徐市长，最近我们工商局整顿市场秩序，成绩不错。他邀功般地说。徐建华不咸不淡地嗯了一声。赵建国又说，特别是夜市那块，以前管理混乱，现在规范多了，是吗？徐建华看了李志明一眼，我怎么听说有些执法人员乱罚款？赵建国一愣，这可能是个别现象，我回去一定严查。李志明在心里冷笑，装什么装？饭局结束，大家陆续告辞，李志明最后一个走。徐建华叫住了他，小李，等一下。等人都走了，徐建华低声说，这个赵建国问题不小啊。李志明点头，我正在收集证据，需要帮助吗？暂时不用。李志明说，我想看看问题到底有多严重。徐建华拍拍他的肩膀，小心点，官场的水很深，赵建国背后有人。我知道。送走徐建华，李志明独自走在街上，夜风微凉，他却觉得心里有一团火在烧，不是因为个人恩怨，而是因为看到了这座城市的种种弊端，仗势欺人的官员，唯唯诺诺的百姓，扭曲的权力关系，这些都需要改变。而改变就从3个月后开始。突然，手机响了，是个陌生号码。喂，李志明吗？对方声音很低。我有赵建国违法的证据，你要吗？李志明一惊，你是谁？别管我是谁，今晚12点，老城区废弃工厂，不见不散。电话挂了。李志明看着手机，陷入沉思，这是陷阱，还是真的有人想帮他？不管怎样，他决定去看看。正义的道路从来不平坦，但总有人愿意为之努力。深夜11点50分，李志明来到老城区的废弃工厂，这里早已人去楼空，只有几盏昏暗的路灯还在坚守。他把车停在隐蔽处，谨慎地向约定地点走去。11点58分，一个身影从黑暗中走出。李志明眯起眼睛，竟然是苏雅。是你？他既意外又警惕。苏雅裹紧大衣，声音有些颤抖，对不起，用这种方式约你出来，但我实在没有别的办法了。你说的证据？苏雅从包里掏出一个 U 盘，这里面有赵建国这些年的账目，还有他收受贿赂的录音。李志明接过 U 盘，心情复杂。为什么？苏雅苦笑，你以为我过得很好吗？这些年我就像活在地狱里。他撸起袖子，手臂上赫然是青紫的伤痕。
李志明瞳孔一缩，他在外面威风八面，回家就是另一副嘴脸。苏雅的眼泪滑落，我早就想离开他了，但他威胁说要毁了我全家，直到看到你。他抬起头，眼中有一丝希望。我知道你不是普通的打工仔，那天徐市长看你的眼神，还有你的气质，都告诉我你不简单。李志明沉默片刻，这些证据够吗？够他判10年以上。苏雅说，但你要小心，他最近好像察觉到什么了。今晚他接了个电话，就匆匆出门。我怕……话音未落，工厂大门突然被踢开，10几个彪形大汉冲了进来，为首的正是陈勇。哈哈，陈勇得意地笑，赵局猜的没错，还真是你们俩。他身后，赵建国慢慢走出来，脸色阴沉如水。贱人，他指着苏雅，我就知道你不老实。还有你，李志明，省城来的，我看你是来找死的。苏雅脸色惨白，下意识地靠近李志明。李志明不动声色地把 U 盘塞进口袋，同时悄悄按下手机的报警键。赵局长，大半夜的，这是要做什么？他故作镇定。做什么？赵建国狞笑，当然是清理垃圾。他走近一步，狠狠地扇了苏雅一耳光。贱货，敢背着我偷人！苏雅跌倒在地，嘴角渗出血丝。李志明扶起苏雅，眼中闪过愤怒。赵建国，你太过分了！过分！赵建国疯狂大笑，我还能更过分，你知道吗？在马阳市，我要让谁活不下去，就是分分钟的事。他掏出手机，拨了个号码。刘队长吗？我是赵建国，东区废弃工厂。有人私下交易违禁品，你带人来抓。挂了电话，他得意地看着李志明和苏雅，知道吗？刘队长是公安局刑警队的，我一个电话，你们就完了。而且，他阴狠地笑着，我要让你在马阳市混不下去，让你那个破烧烤摊关门，让你老爹的病没钱治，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。得罪我赵建国是什么下场？陈勇在旁边附和：“赵局，这小子录音了，手机得收了，收，全都砸了。”赵建国暴力地说：“今天过后，马阳市不会再有李志明这个人。”就在这时，工厂外响起了警笛声，但出人意料的是，冲进来的不是刑警队，而是武警部队。为首的正是市公安局副局长王海。赵建国，你被捕了！赵建国愣住了。王海，你怎么？不可能！我明明叫的是刘队长，刘队长已经被控制了。王海冷笑：“你们的通话我们都监听了。”这时，李志明缓缓从口袋里掏出一个证件，在月光下闪闪发光。赵建国。他平静地开口：“正式介绍一下，我是即将上任的马阳市副市长李志明。”李志明将证件展示在赵建国面前，赵建国瞬间瘫软在地，脸色惨白如纸，浑身颤抖。不可能！你不是烧烤摊的。我的确在帮父亲守摊。李志明收起证件，但那只是我的业余生活。我的正式身份是省政府某厅的处长，3个月后将调任马阳市副市长，分管商贸和市场监管。也就是说，他看着赵建国，我将是你的直接上级。赵建国整个人如遭雷击，嘴唇哆嗦着说不出话来。陈勇和那些打手们更是傻了眼，呆若木鸡地站在那里。王副局长。李志明转向王海，这个 U 盘里有赵建国贪污受贿的证据，请收好。王海接过 U 盘，李市长，您真是深藏不露。其实上级早就注意到赵建国的问题了，您这次卧底调查帮了我们大忙。原来
省纪委早就在调查赵建国，而李志明的到来正好给了他们一个绝佳的机会，都带走。王海一声令下，武警战士们迅速行动。李志明，你因我……赵建国被押走时，歇斯底里地喊道：“你这个骗子！”李志明冷冷地看着他：“赵建国，我从没骗你，是你自己狗眼看人低，以为摆烧烤摊的就一定是底层人物。你记住。”他一字一顿地说：“职业不分贵贱，但人品有高低。”赵建国被带走了，陈勇等人也被一并拘捕。苏雅站在一旁，既震惊又感动。志明，原来你是……对不起，瞒了你。李志明扶着他：“你受苦了。”苏雅摇摇头，眼中满是感激：“谢谢你，不仅救了我，还让我看到了正义。”第二天，整个马阳市都轰动了。赵建国被刑拘的消息迅速传开，工商系统人心惶惶。而更大的震撼还在后面。3天后，省委组织部正式宣布，李志明同志任马阳市人民政府副市长，分管商贸、市场监管等工作。消息一出，全城哗然。什么？那个烧烤摊的李老板？天啊，他竟然是副市长！听说他一直在省城当大官，回来是微服私访的。农贸市场里，小商贩们奔走相告，激动万分。李市长，原来您是大官啊！王婶激动得热泪盈眶。我就说小李不是一般人。张大爷拍着大腿。李志明的父母家里，前来道贺的人络绎不绝。老父亲坐在轮椅上，眼含热泪。儿子有出息了，但要记住，当官不忘本，要为老百姓办实事。爸，您放心。李志明握住父亲的手：“我永远是您的儿子，永远是从这个烧烤摊走出去的人。”正式上任那天，李志明在就职演说中说：“我知道什么是民间疾苦，因为我亲身经历过。我承诺将用手中的权力，为每一个诚实劳动的人创造公平的环境。”台下掌声雷动。上任第1天，李志明就召开了工商系统大会，即日起取消一切不合理收费，简化办证流程，严查吃拿卡要行为。他的声音掷地有声：“我要让每一个小商贩都能有尊严地做生意。”改革的春风吹遍马阳。1个月后，市场秩序明显好转，商贩们纷纷称赞：“现在办证方便多了，再也没人敢乱罚款了。李市长真是我们的贴心人。”而苏雅也在李志明的帮助下成功离婚，并获得了应有的财产分割。他重新开始生活，脸上有了久违的笑容。3个月后，赵建国案正式开庭。他因贪污受贿被判处有期徒刑15年，违法所得全部没收。站在法庭上，他悔恨交加：“我错了，我不该狗眼看人低。”但为时已晚。李志明没有去旁听，他在办公室里批阅文件，为马阳市的发展呕心沥血。窗外阳光明媚，农贸市场的方向传来熟悉的吆喝声。他知道那里有他的根。时光飞逝，转眼1年过去了。马阳市在李志明的治理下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市场环境改善了，营商氛围活跃了，老百姓的笑容多了。这天清晨，李志明照例来到农贸市场走访。李市长早。商贩们热情地打招呼：“早。”李志明笑着回应，一如当年的朴实。他走到父亲曾经的烧烤摊位置，现在这里已经改建成了规范的美食街，但那份烟火气还在。“李市长，您还记得我吗？”一个中年男人走过来。李志明定睛一看，竟然是陈勇。“是你。”李志明有些意外，
陈勇不好意思地低下头，我刚出狱，判了1年缓刑，现在在这里卖早点，重新做人，挺好的。李志明拍拍他的肩膀，好好干，过去的就让他过去。陈勇眼眶湿润，谢谢您，李市长，要不是您宽大处理，我可能要判更重。原来在审理案件时，李志明为陈勇求了情，认为他只是受赵建国指使，罪不至死，人都会犯错。李志明说，重要的是知错能改。正说着，李志明的手机响了，是省委组织部的电话。李志明同志，鉴于你在马阳市的出色表现，组织决定提拔你为马阳市市长。李志明深吸一口气，感谢组织信任，我一定不辜负期望。消息很快传开，整个马阳市都沸腾了。李副市长要当市长了，太好了，咱们的好日子还在后头。就职典礼上，李志明动情地说，从一个帮父亲守摊的儿子到一市之长，我深知这份责任的分量，我将永远记得那个烧烤摊，记得每一个普通劳动者的期待。我承诺要让马阳市成为一个公平正义、充满活力的城市。台下掌声如雷，何勇坐在嘉宾席上，感慨万千。当初被嘲笑的同学，如今成了全市的父母官。晚上，李志明回到家中，父亲的身体已经完全康复，正在院子里侍弄花草。爸，我当市长了。李志明轻声说。老人回过头，慈祥地笑了。好，但要记住，官多大都是百姓的官。儿子记住了。母亲端来一碗面条，吃点东西，别累坏了身体。一家人围坐在一起，其乐融融。这时门铃响了，开门一看，是苏雅。恭喜你。她微笑着，手里拿着一束鲜花。谢谢。李志明接过花，进来坐坐。不了，苏雅摇摇头，我就是来道个贺。对了，我下个月要去省城工作了，在一家教育机构任职。那很好。李志明真诚地说，祝你一切顺利。苏雅深深地看了他一眼。志明，谢谢你让我重获新生。目送他离去，李志明若有所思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路要走，重要的是走得坦荡，走得正直。夜深了，李志明站在书房窗前，俯瞰着灯火辉煌的马阳市。他想起3年前那个屈辱的夜晚，想起赵建国的嘲讽，想起父亲的烧烤摊。如今一切都已改变，但他的初心未变。桌上的座右铭依然是那句话，权为民所用，利为民所谋。他知道未来的路还很长，责任还很重，但他会坚定地走下去，因为他永远记得自己是从哪里来的，他是人民的儿子。5年后，李志明因为卓越的政绩被提拔为省政府副省长。离任那天，马阳市民自发组织送行，场面感人。李市长，您不能走啊，我们舍不得您。李志明含泪告别，马阳永远是我的家，最正宗。李志明笑了，没有说破身份。这时手机响了，是母亲打来的。儿子，回家吃饭了。好，马上就回。走在熟悉的街道上，李志明感慨万千。10年前，他在这里被羞辱；10年后，他成了这里的骄傲。但他知道，真正值得骄傲的，不是权力和地位，而是为人民做的实事。回到家，父母已经准备好了一桌菜，来，尝尝妈做的红烧肉。母亲夹菜给他，还是家里的菜最香。李志明大口吃着，父亲欣慰地看着儿子，这些年辛苦了，但你没忘本，爸爸很欣慰。爸，这都是您教导有方。一家人正吃着饭，电视里播放着新闻，
原马阳市市长李志明同志，现任副省长。他的事迹激励着无数基层干部。母亲擦擦眼角：“儿子，你是我们的骄傲。”妈，我只是做了该做的事。李志明握住母亲的手。饭后，他独自来到当年的烧烤摊旧址。虽然已经改建，但他还能认出具体位置。如果没有那个夜晚，就没有今天的我。他自言自语：“是啊，人生就是这样奇妙，看似屈辱的经历，却成了他前进的动力。”月光洒在地上，如水般清澈。李志明的思绪飞回到10年前，那个被嘲笑的夜晚，那个装作不在意的自己，那个默默隐忍的父亲。如今，一切都成了过往，但那份初心，那份为民情怀，却愈发坚定。他掏出手机，给秘书发了条信息，安排下周到基层调研，重点了解小商贩的生存状况。因为他知道，无论官做多大，都不能忘记最普通的老百姓，他们才是这个国家真正的主人。故事的最后，让我们把时间拉到现在。李志明已经是省委副书记，但他依然保持着亲民的作风。每年，他都会抽时间回马阳看看那个农贸市场，看看父亲的烧烤摊旧址，看看那些熟悉的面孔，因为他知道那里有他的根。有一次，记者问他：“李书记，是什么让您一直保持初心？”他笑着回答：“一个烧烤摊，一位慈祥的父亲，还有千千万万的普通百姓。权力是人民给的，就要为人民服务。这个道理，我父亲在烧烤摊前就教给我了。”记者又问：“您如何看待当年的遭遇？”李志明沉思片刻，感谢那段经历，它让我更懂得底层的不易，更明白什么是真正的公仆。如果没有那个夜晚的屈辱，可能就没有今天的我。采访结束，李志明回到办公室，桌上放着父亲的照片，旁边是一根烧烤签子，那是他永远的提醒他从哪里来，要到哪里去。这时，秘书进来汇报：“李书记，马阳市政府邀请您参加建市70周年庆典。”“好，我一定去。”李志明毫不犹豫，因为那里永远是他的家。多年后，人们还在传颂着这个故事，一个副省长的逆袭之路，一段从烧烤摊到省委的传奇。但李志明自己知道，这不是什么传奇，这只是一个普通人的坚持。正如他常说的那句话：“金子总会发光，但前提是你得是真金。”从烧烤摊到省委大院，路很远，也很近。远的是距离，近的是初心。只要不忘本，不忘民，任何人都能走出自己的精彩人生。这就是李志明的故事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